欢迎来到文成 Lucy 专栏频道。今天呢，我们来大家来这个我们上海市最主要的商圈之一的淮海中路的商圈。那上面呢，今天想要带大家去走的一个呢，是在上面一个非常人气非常旺，也是非常著名 popular 的一个商场，叫做 IAPM， 就在我正后方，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张上海市地图，在黄浦江以西的浦西区当中，那我们淮海中路就坐落在其中的徐汇区内。那环贸 IAPM 商场呢，则是在当中是坐落在淮海中路以及陕西南路的交叉口。在这张地图你可以清楚看到，它正好是我们红色的地铁一号线，还有浅紫色的地铁十号线以及绿色的地铁十二号线三条地铁的共构的陕西南路捷运站上。在左右两边都种满着树的淮海中路这林荫大道上面散步逛街是一件非常悠闲舒服的事情。那待会即将映入我们眼帘的右手边呢，就是环贸 IAPM 商场。今天呢，我们就来那个淮海中路这边散步。你也知道，就是就拿进去就是看商场，对，没错，是看商场。然后那个，所以说我想说，如果今天有空的话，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右手边就是淮海中路 IAPM 购物中心的这个门面，也可以就我们之前的经验就是呢，其实这些粉上呢，它都给了其他的零售商，所以你会看到它的一楼这边的所有各式零售商的那个粉撒都拉得非常漂亮。然后在我正旁边呢，大家就是那个 Apple Store， 没错，就是很龟毛很讲究的 Apple Store。然后在我左手边那边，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非常热闹的淮海中路。IAPM 商场呢，是从2013年开始营运，是由新鸿基地产开发商所发展的。那面积总共是12万平方米，约3.6万台平。那整体商场呢，是借鉴了香港 APM 商场的一个营运模式，主打夜行消费的购物理念。因此，你可以从它的商场的名字就可以看出端倪。所谓的 IAPM 呢，其实是三个英文单词的结合，包括了 International AM。PM， 所以基本上它的营业时间是比其他的商场还要来得晚的，达到半夜的12点钟。那就如同刚才我们所看到的很多的一些店，它是在一二楼都给它很大的 facade， 他们也做这个所谓 duplex 的双层店，然后包含一些主要都会是低楼层的一些国际品牌，像 Prada、 Miu Miu， 然后 Valentino、 Saint Laurent，像这样的一些国际品牌在低楼层。那再来就会有像 Apple Store 我们刚才经过的，那同样的它楼上呢还有一些像年轻人的潮牌，像 Hollister、 H&M 还有无印良品，以及更楼上的像 IMAX 电影院还有 Pure Yoga。 除此之外呢，它的餐厅呢也有很多大家耳熟能详的，像北京大东烤鸭，以及著名的上海菜老集市，还有来自新加坡的 TWG，还有泰国的 Greyhound Cafe， 以及我们所熟悉的鼎泰丰，还有 Awfully Chocolate 等等。那接下来这边可以看到的呢，其实是整栋这个复合型开发案的背面，也就是说它特别针对了这个所谓的两栋 A 级办公楼，他们所谓的甲级写字楼的动线，人车动线是规划在整栋开发案的正后方的。那有个人工基地的平台，让车道都可以开上去，可以做这个动线的分流。那现在可以看到的呢，就是它整个办公楼里头的这个漂亮的 lobby， 还有这样的梯厅，都是跟商场可以直接连接在一起。其实有时候看看觉得跟101的这个 lobby 是有一点像的啦，哈哈。